Hello， 大家好，我是阿豪。我们来讲一个关于一架飞机失踪的案件。马来西亚航空370号班机是每天来往马来西亚吉隆坡及中国北京的航班。2014年3月8日，编号 MH370的马来西亚航空波音777-210R 客机自吉隆坡起飞，飞往北京。时间是5月12点，飞机已爬升到35000英尺的指定巡航高度。在驾驶舱操控的是27岁的副机师法里克，这是他最后一次的驾驶训练。之后，他将升格为正机师，而负责训练他的则是53岁的机长扎哈里，他是马航最资深的机师之一。扎哈里已婚，3个小孩都已经成年。他在马来西亚拥有2栋住宅，其中一个住宅里装设了微软设计的全套飞行模拟器。他经常在模拟器上试飞，也不时在线上论坛发表自己的评论。飞机上共有10名空服员，全数都是马来西亚籍，共搭载了227名旅客，绝大部分是中国籍，还有38名马来西亚人。在副机师驾驶飞机的同时，扎哈里则负责操控无线电，这是平常的标准做法。不过扎哈里这次传送的内容有点不平常，他在凌晨1点01分回报飞机维持在35000英尺高度，这个回报在雷达监控的空域有点多余。一般而言，飞机只在脱离某个高度时才会回报。凌晨1点08分，飞机飞过马来西亚的海岸线，经南海准备朝越南方向飞行。扎哈里再度回报，飞机高度维持在35000英尺。11分钟之后，飞机接近了越南飞航管制区的航点，吉隆坡飞航中心与无线电联系。还没有按照规定附送频率，除此之外的一切都正常。而这句晚安也是马航 MH370 最后的留言。机上的驾驶从未与胡志明市的塔台联络，也再没有回应任何的联系。航空管制系统使用次级雷达，透过讯号得知飞机身份、飞行高度等更多的讯息。在 MH370 进入越南航管区的5秒钟之后，代表飞机讯达机的符号从马来西亚的塔台上消失。越南应该要接收到新的 MH370 讯号，然而却什么都没有收到。自此 MH370 的讯号中断。时间半夜1点21分，距离起飞已经过了39分钟。塔台人员判定飞机已经在胡志明航管时脱离了雷达的范围。按照规定，飞机在失踪1个小时内就必须告知吉隆坡的空中救援协调中心，但是在一连串混乱的联系后，直到凌晨的6点32分才启动了第一波的紧急救难，早过了飞机该抵达北京的时刻。一开始，搜救行动集中在马来西亚和越南之间的南海区域，来自7国34艘船、18架飞机参与了搜救，但都没有结果，因为 MH370 根本不在那。几天后，从雷达记录和马国军方的精密数据显示，当客机从雷达消失之后，开始朝西南方急转，飞回了马来半岛，并经过槟城附近。之后，飞机又改朝西北方马六甲海峡，并飞越安达曼海，最后消失在雷达的范围之外。这段飞行一共花了1个多小时，似乎不符合一般劫机的案例，同时也不像过去机械故障或自杀飞行出现的情况。不论过去或现在，一架客机凭空消失都是匪夷所思的事。这个先进的机器里拥有不断重复确认沟通的通讯设备，且在随处会留下数位足迹的21世纪里，光是要永久消除一封电子邮件都不容易。尽管马来西亚官员直觉式的否认和马国空军的刻意阻挠， MH370 的最终飞行路线终究在世人面前曝光。人们发现，在客机从次级雷达消失之后，仍和英国卫星通讯公司 Inmarsat 位于在印度洋静止轨道上的卫星维持了6个小时间断的联系。这代表飞机并不是突然之间遭受到重大的灾难，且这6小时的期间里，飞机依旧维持了高速度、高海拔的巡航。Inmarsat 不久之前才开始登录的2个数值，第一个也比较准确的是所谓瞬时时间偏移的数值，它衡量的是飞机讯号的传送时间，因此也代表了飞机和卫星之间的距离。我们无法得到飞机的准确定点，而是距离卫星等距的一条弧线，其中最重要的是第7条，也就是最后一条的弧线，是在上午的8点19分。根据计算，飞机航线和第7条弧线交汇点，也就是飞机的最终点，往北会落在哈萨克，
往南则会落在印度洋之上。经由分析，几乎可以确定飞机是往南飞，这依赖的是 Inmarsat 记录的另一个数值——瞬时频率偏移。它涉及的是飞机相对卫星高速运动时，因杜普勒效应产生的频率变化。位在伦敦的 Inmarsat 技术人员从数值判定，飞机在凌晨2点40分的时候往南飞，转向的地方在苏门答腊的西北方。他们研判，飞机随后大致以直线等高的路线朝南飞行。在过约6个小时之后，瞬时频率偏移显示，飞机急速下降，大约是正常下降速度的5倍。在1到2分钟之内，飞机到了第7条弧线的交点。在撞击海面前，部分飞机组件可能已经脱落，这并不是正常水平面的迫降。飞机在撞击海面后，必然立即裂成了碎片。一开始的海面搜索，2个月后在一无所获的情况下结束。随后，搜索的重点转向了海底的打捞工作。不过，这个地区的印度洋海底地形复杂，马来西亚缺乏相关的技术和经验，因此澳洲在海底搜寻上扮起了主导的角色。直到今天，海底探查失踪客机的行动还在持续，但仍未有明显的成果。到了2015年7月29日，在法属流旺尼岛的静探活动中，出现了约6英尺长，似乎是机翼的碎片。发现这个碎片的工作人员贝格把消息告知了当地的电台，一个调查小组随后赶到，他们很快辨认出它是波音777客机上的零件，在机翼上被称之为净负翼的面板。上面的留守号显示它是属于马航 AH370 客机。原本由雷达讯号所做出的推论，如今得到实体的证明，飞机的确在印度洋惨烈化成了碎片。共有3个调查同时展开，而规模最大、动用经费最多、技术最先进的是澳洲的海底搜寻行动。它的目标是找到飞机主残骸的所在位置，并试图找回飞机上的2个黑盒子。这涉及到了对飞航的估算、雷达与卫星讯号的解读、海洋漂流物的研究、统计分析，以及东非洲海岸的实际勘察。它包括了许多志愿的工程师和科学家参与协助。不过，在3年多的调查以及超过1亿6千万美元的经费投入之后，澳洲的调查工作在无重大突破下宣告落幕。2018年，有一家美国公司 Ocean Infinity 接手调查，他与马来西亚政府签订了无发现就不付费的合约。搜索行动动用了先进的水底监看设备，涵盖范围是第7条弧线的新区段。不过几个月后，仍以失败告终。第2个官方调查则是由马来西亚警方进行，它包括对机上所有乘客以及他们的亲友的背景调查。外界很难得知警方的实际发现，因为调查内容被列为机密，内容也没有完全公开。不过，从部分外泄内容可以发现，调查明显有不足的之处，特别是在报告中未完全公开对于机长扎里的调查内容。出现这样的结果，并不特别让人感到意外。马来西亚当时的总理纳吉布被控贪腐，新闻受严格管制，异议人士常遭迫害，因此官员自然需要小心翼翼。对于一些线索，他们选择刻意不去调查，避免暴露大马航空以及马国政府在行政管理上的疏失。第3个官方调查则是事故调查，它的目的不是要追究责任归属，而是调查事故的可能原因。它的调查小组是由马来西亚政府负责筹组，但从一开始就是漫无章法。马国军方和警方无意配合，政府官员也担心它带来的政治风险。有专家很不客气地指出，很明显，马来西亚的主要目标就是希望话题赶快结束。从一开始，他们就对公开、透明有本能上的偏见。原因并不是他们隐瞒了什么重大黑暗的秘密，而是他们不知道真正的真相是什么，担心真相一旦揭晓会让人难堪。这算隐瞒吗？没错，他们在隐瞒不知道的事情。这份调查最后提出了822页的报告，但对客机失事原因几乎不具任何重要价值，因为在澳洲的调查报告里已经提供了绝大部分的卫星讯号和洋流分析，唯一的贡献或许是对塔台联络的失误做了清楚的描述。或许原因是塔台的错误有一半可以推给越南的航管人员，另一方面，检讨塔台航管人员在政治上可能引发的风险也最小。这份2018年7月公布的报告结论说，调查小组无法判定客机失踪的原因。
对于370号班机，网络上有不少的讨论。失踪当天，2名乘客因盗用了护照上机，引起客机被挟持的猜疑。但调查人员无法证实这2名乘客与任何恐怖组织有关，并很快确认了他们用假身份是因为他们正在寻求庇护，而不是因为有不良的意图。更有扎哈里的同事指扎哈里就是让班机坠毁的凶手。这名同事说，过去1年中，他与扎哈里数次在工作中沟通，得知扎哈里热衷于3件事：飞行、食物和家庭。但是扎哈里在家庭生活中却遇到了问题，妻子想要与他分开，导致他极度的沮丧。这名同事猜测，扎哈里可能把 MH370当作最后兜风的工具，去完成在家中模拟器中才能完成的飞行。他认为，扎哈里将失联航班视为高空冒险的机会，不论是否有劫机、起火，又或者机长意图等，都没有实质上的证据。也因为这些猜测，直到今日仍然只是猜测。2018年初，一对法国独立搜查人员提出了一条尝试于圣诞岛降落，并导致与官方调查的范围更北的坠落点的路线。虽然该范围的表面搜索已在客机失踪1周后进行，海底搜索并没有于更北方进行。不过，搜查工作也已经被终止，但有舆论指出可能会继续搜索。2019年3月为失事后的第5年，法国重新提议展开搜索工作，但并没有被其他政府所重视，也因此宣告结束。由目前来看，370号航班的消失将仍然是一个谜。